10秒钟记谱，预备。不是因为天气晴朗才爱你。3、2、1。OK， 他这个这一首的完整度，我给大概有70%。没听过的歌，刚好是比较不熟的歌，像就运过箱的。如果可以就不用谱了。这个人家是金曲奖的歌，理想混蛋的，你连入围都没有，你还嫌人家没听过？这里抽出来一个谱，10秒钟记谱，哒哒哒哒哒哒，时间到弹出来，就这样，就那么简单。那几位老师他们会来看到底。给他几分，但如果当幸运的话，如果抽到你曾经练过，那就真的运气，幸运也是人生的一种这个实力的一部分。我们这个是给豆芽菜的，就是5线谱。对，那有上面写哆来咪发嗦拉西哆，这个是台湾人的发明，简谱，这个算简谱，全世界只有台湾在用。真的，小龙老师是唯一他不用看中5线谱的。我用。超屌，因为他是鼓手。不是吧，阿文，不是吧，阿文老师，阿文老师，阿文鼓手，不用看阿文老师了。 OK 哦，来哦，预备。不是因为天气晴朗才爱你。3、2、1。Something like that. 1, 2, 3. 哦。OK， 他这一首的完整度，我给大概有70%。对，70%， okay， 至少他第一句是非常完整的，后面当然可能记不住，这个是人之常情。对对，10秒，10秒很短，真的很短，而且没听过的歌，刚好是比较不熟的歌，像就运过箱的，如果可以就不用谱了。这个人家是金曲奖的歌，理想混蛋的，你连入围都没有，你还嫌人家没听过？没事，理想混蛋很棒，理想混蛋你好，好，70分，有2位淘汰啊！啊！天哪！哎呦，各位，因为淘汰的是谁呢？是谁？黄商燕，转台了，是商燕淘汰了，德军淘汰 ，why？ 他刚刚记谱，刚那个30分的记谱，哦，是太紧张，对不对？还是怎么样？哦，对，我蛮紧张的，然后记忆实在是不是我。你不用跟我们交代，你跟来，老板，主审，爸爸坐在那里，还是因为他坐在那里太恐怖了，跟爸爸无关，没有关系啦。其实我觉得这个是，也是一个学习，还有一个问题，你气到脸都红了，运气了，对，是运气，因为很多人。他们不听，尤其是学古典，我认识的一些孩子啊，他们是不听流行歌曲的，所以他们抽到运气，对对，他们每天都在忙功课，都是这些。我并不是为他们找台阶下，但是因为有些人他们比较多的工作经验，所以他们听得到的东西比较多。那这个运气，我觉得没有关系，它是一个学习。OK， 那露西潘你也懂，是4个晋级当中的吊车尾哦。这个我老熟了，我很常这样子晋级，也就是刚。你白的跟你喝完根本，你跟你白一嘴，违章的，违章的，他们都90几耶，我稳的，我稳的，我进去，陆西很稳呢，拜托，什么大风大浪他没见过，他都进得去，对啊，都刚好第一志愿，对对，他都进得去。